就现在了。好，我。来吧。我在日本没抽到两个圣诞装都有了，哈哈，很好很好。急了，算了，不管了。五吧，六，夜莺就是好。七吧，八，九，十。噔噔噔噔，我就是有臭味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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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也算幸运。勝負ということであれば、何事であろうが勝たなき気がすまん。没错，我也是这样。先生と一緒なら負ける気がせんの。哦。負ける気がしません。好，谢谢各位的收看。